拿出卡特喷油器专用工具，卡特喷油器。将卡特喷油器固定于立式台钳上，拧紧台钳手柄，将套筒安装于电磁铁上，使用扭力扳手扭松，依次取下电磁铁紧帽。电磁铁弹簧预紧力调整垫片，电磁铁弹簧空气余系调整垫片，使用专用工具卡住弦铁，使用3.5的套筒扳手拧松弦铁固定螺母，取下螺母。中间套，弦铁上垫片，弦铁，弦铁下垫片，使用专用工具取下阀组件压紧螺母。阀组件，定位螺钉，拧松台钳手柄，翻转喷油器，拧紧台钳手柄，使用扭力扳手拧松喷油嘴，压紧螺母，取下压帽。喷油嘴，油嘴生成调整垫片，喷油嘴定位螺钉，中间体，弹簧，隔板。油头控制柱塞，取下定位销，卡特共轨喷油器分解完毕。将喷油器壳体固定于立式台钳上，拧紧台钳手柄，装入定位销，也就是两侧对称的2个。装入油头控制柱塞，装入隔板，中间体，弹簧，装入喷油嘴定位螺钉，也就是左右对称的2个。装入油嘴生成调整垫片，装入喷油嘴，装入压帽，使用扭力扳手扭紧，拧松台钳手柄，翻转喷油嘴，取
取出阀组件，使用卡特共轨喷油器专用工具，拧松套筒，装入阀组件，拧紧套筒。打开仪表，用手按压阀芯，观察仪表盘中测量数据。正常情况阀组件测量生成，上升距离标准值为45+-2。测试完毕，取下套筒，取下阀组件。装入定位销，也就是左右对称的2个。将阀组件装入喷油器壳体内，装入阀组件，压紧螺母。将套筒装入喷油器壳体内。使用扭力扳手扭紧，装入衔铁下垫片，衔铁，衔铁上垫片。中间套，固定螺母，使用专用工具卡住衔铁，使用3.5的套筒扳手拧紧螺母。装入空气余系调整垫片，取出卡特共轨喷油器专用工具，按键打开仪表，将仪表放置于归零器上，按 Zero 键将仪表归零。将归零后的仪表放置于喷油器壳体上，对空气余系进行测量，观察测量数据。正常情况下，标准值为0.080+-10，反复几次观察测量数据。装入电磁铁弹簧，装入电磁铁弹簧遇紧力调整垫片，装入电磁铁，装入电磁铁紧帽。使用扭力扳手扭紧。